因应疫情升温，新竹市长林智坚、新竹县长杨文科及桃园市长郑文灿等三县市首长共同宣布，基于防疫考量并维护学生健康，从5月18日起到5月28号为止，三县市的高三及国三学生可不到校上课，选择改以在家学习。刚刚和桃园郑文灿市长、新竹县杨文科县长我们都紧密的联系。那也共同宣布从明天开始，国三的孩子及高三的孩子可上课可不上课，可不上课再重申一次，可不上课了也就是说孩子或家长可以决定从明天开始，国三跟高三的孩子可以不用到校，透过在家的这个远距的学习来准备迎接的这个考试那当然还是会有一些孩子或者家长希望孩子到校，那也没有问题我们相关的学校都会做其他的一个准备的工作那另外呢，至于大家很关心的国小、国中、高中是否全面停课这个桃竹竹已经跟教育部在研议当中，那会最后由教育部统一来宣布我们新竹县跟新竹市、桃园市共同宣布有关于我们的国三跟高三的同学可以从明天开始到5月28日为止可不到校，不到校的同学要向学校请假，这些请假不影响学生的成绩的计算，希望大家一起来共同维护同学的一些的健康，一起来遵守这些规定。志愿到校上课的学生，各校仍会做好妥善课程安排，而选择在家学习的学生，校方也会备好远端学习措施，学生的成绩出勤不会因此受到影响，学校也会持续追踪学生学习健康状况，请各位家长及学生可以放心。凯珀新竹简淑琪采访报道。